听厚重的鼓点配合情绪 move， 一直向上梦见我前程的第一，哼唱着自己的故事，开始怀疑自己所看到看似街头的暗号，下一秒飞出的弹道，碰撞的车辆在飞力去干倒。希望逐渐被模糊，像是雨点正侵蚀着油画，上面引擎的轰鸣比原地一切都像是幻化，但是嘈杂嬉笑还是谩骂的，怀疑着真实变化的铁骑践踏的令人逐渐失控，开始害怕。情书的碰撞，高空失重啊，同样的时空跌掉不同时空，上在相互自拍，用着不同的方式，像是彼此的仇人，又像纠缠的两才的距离很近，英雄观念之外是注定，是意外，是入侵，是厉害，是努力着发光，让彼此感受像。梦境中，让你背影出现，那是烈焰般咆哮的梦魇，触及灵魂那一刻不再冰冷，是一望无际的星辰。我的波迹像在被射击术蔓延整个日夜，而周围的玻璃机一般多余，是镜子般的象限世界，过去认知颠覆的世界，从灵魂穿梭在每个字节，孤独的执念伴随哽咽。如果一切是构成是成见，如果是真的，请你聆听我独白，宁愿相信谎言，也不愿被出卖。You like the lights up， 让我看清你，不在乎怎么 let it be。如果是真的，就请你相信是被羁绊牵绊的脚步。如果是幻想，就告诉自己镜子中一面参照物，告诉他有光就暗象，失败者才看不清楚乱象。Wait for the lights up， 秀什么才是顽强？梦境。